欧美知名电影评论媒体现在正举办亚太区年度最美脸孔票选活动，但在官方 IG 却发现网友们提名的艺人名单中，包括周杰伦、蔡依林、舒淇、林志玲等多位艺人都被放上大陆5星旗，引发许多台湾网友不满。欧美知名电影评论媒体票选亚太区年度最美脸孔票选活动，专门票选前100名帅哥美女，好多台湾明星都被提名，右上角同时附上国籍，不过仔细看，怎么都变成大陆5星旗。瞧瞧网友提名的名单中，包括周杰伦、蔡依林、舒淇、林志玲、潘玮柏、五月天阿信等人，明明就是台湾人，却不见青天白日满地红的中华民国国旗，取而代之的是大陆5星旗。候选人照片公布在 IG 上，也引发台湾网友不满，在留言区宣示主权。过去包括周子瑜、高以翔以及炎亚纶都曾在这个比赛中拿到不错的名次，而当时国旗也没有被误植，这次却是大规模失误，不免让人多做联想。除此之外，也有其他明星被冠上5星旗，像是 JJ 林俊杰，明明是新加坡歌手，却被冠上新加坡和5星旗，同样惹来新国粉丝不满。另外还有巩俐也被换成新加坡国旗，因为嫁给新加坡富商，即便后来离婚了，但2008年她早已宣誓成为新加坡公民。如今年度最美票选却因为误植5星旗，让网友怀疑这活动是为大陆量身打造，同时也呼吁主办单位尽快修正，还给艺人尊重。